戴亚伯利克奥特勋章已经做到40级了，把这些奖励都领取下。好了，领取完了，看一下我的戴亚伯里克可以进阶到5星了。不对，今天才能进阶到4星啊！一个奥特勋章全部做完只够升到5星啊，升到4星多出一个被动技能。每使用一次技能叠加 2% 的攻击和暴击强化，持续10秒，最多叠加20层。现在戴亚伯利克45万的战力，来对战一下贝利仪啊！看一下我们的3技能和2技能，赛迦出来帮忙，我不需要你帮忙，我一个人可以搞定。赛迦你不要出手，看我戴亚伯利克2技能直接。3技能冻上，爽！哇，这个场面好爆炸呀！对战黑暗杂技，我还是先把黑暗杂技冻起来，然后再红烧炸鸡。红烧炸鸡应该是油炸炸鸡才对，把它冻上，然后烧起。哎，你居然把我干晕了！来，我们来做一个炸鸡。戴亚伯利克变厨师，50级只够打困难的魔王兽啊！刚做完红烧炸鸡，又来火烤大鸟是吧？你真的是一个厨师啊！哇，这冻上了更美味。红烧大鸟，不对，火烤大鸟，3个50级的角色对战满级阵容，这个难度是不是太高了？哎呀，我的3技能被他给混乱掉了。能不能把你们冻上？完蛋了！上一上排位赛，对方也有戴亚伯利克，不过40级。来吧，冻上，烧掉！哎，这个巴鲁萨星人打了半天，哇，差一点被直旁盾干掉了。来打一个平民战队怎么样？冬眠。女王你没了，后面2个应该更容易打一点啊！这个迪迦太不经打了。德凯放无敌技能，先在边上跑一跑。好了，冻你，可惜他放了无敌放完了吧？这下冻上你了吧？哦呀，我危险了！哎，被干晕了！哎呀，差一点点就1挑3啊！这个对手是真正的平民战队啊！你看对方都至尊1，把你干赢了，那就是真的强将。准备1挑3，有没有戏？我没有，3技能我就斩一下，冻上，然后烧掉，冻上，烧掉。哎呀，差点被无限赛罗干掉，到德凯来报仇了，冻上，完了，有没有冻上？烧掉，就差一丢丢，冻上，耶！终于干掉了，爽！